佛教僧人的生活受佛教戒律的约束，戒律体现佛教慈悲为怀、普度众生的宗旨，是僧人们的生活准则。佛教最基本戒律为五戒：戒杀、戒盗、戒淫、戒酒、戒妄语。在少林寺特定环境中，戒律又演化为习武戒业。戒律在习武者身上又表现为武德，这种戒律约束也直接影响了少林功夫的技术风格。少林寺僧人修习武功，只为自卫，不为功绩，所以少林功夫时时表现出节制谦和的特点。动作特点是幅度小、含蓄，讲究内劲，短小精干，后发制人。在技术层面，少林功夫具体表现为以攻防格斗的人体运用为核心，以套路为基本单位的表现形式。套路是由一组动作组合起来的，动作的设计和组合都是建立在中国古代人体医学基础之上，合乎人体的运动规律。少林功夫动作和套路讲究动静结合，阴阳平衡，刚柔相济，神形兼备，讲究天人合一，这也正是佛教禅宗思想的精华所在，是少林功夫与众不同的独特之处。